Hello， 朋友们，又见面了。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们后焊的制程问题就是 PCB 手工焊接的一个细节。那我们这个印刷电路板手工焊接是通过使用烙铁和其他的手工工具将电子元器件跟我们这个线路板焊接在一起的过程。那下面呢，我们来讲一下我们这个焊接的一些细节。往这边来看。首先呢，我们讲一下工具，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我们烙铁手这边正在用我们的烙铁对这个黄色的铜元器件进行一个焊接的动作。那么使用到的工具呢，我们可以往这边看。那这个工具呢，是我们的一个烙铁温度测试仪我们要测试每天点检这个烙铁的温度，保证我们的一个焊接质量。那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剪钳就是我们焊接完之后呢，要对这个元器件的引角进行一个剪切的动作，来保证这个焊接引角的长度符合我们质量的一个要求。那这个工具呢是一个拆焊零件的一个神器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拆焊棒我们也把它叫做吸吸枪。那这个就是我们在拆焊零件的时候，首先要拿这个零件将这个焊点上的锡把它吸干净，吸完之后呢，我们才可以轻易的把这个零件拆下来。然后我们这边是我们的一个焊锡丝这个是我们主要的一个焊接材料。那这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恒温烙铁了这是我们的一个恒温烙铁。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焊接工序所要应用到的一些工具。我们焊接的一个动作首先就是要根据我们的产品以及我们这个产品的一个文件我们按照这个文件上的一个图纸，我们首先要看焊接的一个图纸，然后按照我们的这个报姆清单把所有的物料找齐之后呢，我们按照这个图纸相应的位置把所有的所需要焊接的元器件焊到我们的线路板上。那我们在焊接的过程中呢，我们还要注意我们的一个焊点的一个质量情况这个我们是有一个国际焊点标准这样的一个质量要求的，所以我们焊接完之后的话，要进行一个检查是否符合我们的一个质量要求这是我们的一个焊接过程。然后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产品焊接完之后呢，还要进行一个清洗的动作。我们这个所有的焊点都是沾有松香清洗清洗完成之后呢，再送检我们的 QA 进行一个外观的检验。如果符合我们的质量要求呢，就可以送到我们包装那边进行一个出货。如果不符合我们的要求的话，还要返回来给我们的烙铁手这边进行一个返工的这样的一个动作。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焊接工位的一个作业过程以及一些作业的细节，包括我们的一个使用到的工具都给大家讲解了一下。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